好，今天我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后钮位置怎么装。我们先看到这个门斗已经组装好了，这是室内，这是室外。注意看一下，这边有比较厚，这边有比较薄。这个高低差就是门片过来的时候刚好卡到这边。这个门斗的结构就只能往内开。那往内开的话，后钮的位置有可能是选择这边，也有可能是选择这边。如果你选择在左边，你就会变成往这样子开，影响动线。左开，后钮是在右边。确定整个的位置的时候，后钮就是摆在这边哦。这个是门斗的位置，门片呢，现在最重要就是取决于门片了。这个锁在门片上，这个门轴就是在里面，这样子就可以往内开。如果你今天是把它锁成这样子的话，哇，昏斗就没办法了哦。这个后钮的位置选择在这里了，这个洞怎么挖？我们下次再跟各位分享。装修找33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